有？或者是这个呢？听到了。尖叫。对，女生的尖叫，对不对？是外面传来的吗？没有，这是从刚刚我播出来的，从这台电脑里面。然后那个是音箱、喇叭。喇叭。对，还有啊，听听看。好，这什么声音？这是什么？吹口哨。对，吹口哨。这个呢？开车。像对不对？它是吸尘器。有鬼故事，好可怕哦！还有哦，你们在听哦。你陪我。这个是每个人每天都要做的事情，是什么呢？恐龙的声音。这马桶。对。冲马桶的声音。这个也是每个人都要做的事情哦。喝水。刷牙的声音。好，这就是所谓的什么？音效。喝水。好可怕，有鬼故事。还有啊，过年的时候要做什么？过年的时候放鞭炮，或者人家结婚的时候也要放鞭炮，对不对？